相信大家曾经在网络上看到令人发指的残忍的视频，也许你是在某些论坛上看到，又或者是无意间看到脸书上的转载，但也因为好奇心的作祟，即便是在惨无人道的影片，就算是用跳转方式，也会硬着头皮把它看完。而这就是算一种恐惧和错愕感。一整天的心情都可能会因为这小小的视频而给搞砸了，甚至从此留下阴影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骇人的视频和图片从何而来呢？在我还没深入告诉你们之前呢，我将告诉你们，网络分为三个区块，也就是表层网、深网以及最黑暗的暗网，而我们一般使用的只有表网。也就是我们经常用的 Google、Yahoo 等等，而这只是占了互联网面积的5%。也就是说，你想要的东西时都能找到，但实际上还有95%的内容，就算你知道关键字，也无法在浏览器找到。而深网的内容大多数都是数据、私人架设的网站和一些加密的文件信息。这也包括了电子邮件和一些利用注册才能进入网站，也算是深网。也就是深网是利用为企业领域。那暗网又是什么呢？暗网也就是比还要底层的网络，也就是一般人不会接触到的网站中。如果你认为 Discord 就是最黑暗的网了，那么我告诉你。暗网的内容比你想象中的黑暗，而这类型的网站我们无法用一般的搜寻浏览器进到此网，所以我们需要用个命名为 Tor 的浏览器的 T 的钥匙，为了防止被敌军跟踪讯号，Tor 在早期被美国军方使用，但也因为网络的进步，如今 Tor 也变成。美国政府最头痛的敌人之一，Tor 有个超强加密系统来设置，每个人都可以在命名下使用。也因为它的隐秘性，Tor 已经慢慢变成了黑市、犯罪者、神秘组织、非法活动的。我们这网站有个最有名的 Sharon，但也因为是非法活动，在2003年。被美国政府抓到了首脑，并且关掉此网。但在暗网中也不只有毒品，也有人口贩卖、假钞、军火、护照、电脑病毒等等。甚至你还可以在暗网中雇佣杀手，一般市民有一般的价格。另外，你还能在暗网中找到很多诡异的文件，像是教你如何烹饪人类，还有一些外星人的机密文件等。还有一些吃人的网站，看你是喜欢被吃呢，还是想把对方给吃。也有人透过这网站找到愿意被吃掉，虽然很多地方都能找到暗网的内容在讲什么，但无法确定真实性。但可以很确定的是，暗网中有了各种你想象不到的视频以及图片，就比如说。是 Black Rosso，这影片是个男生坐着吃一碗面，而他一直在哭着。接下来有两位穿着服装的人来安慰他。这视频许多人说是他在吃着他的妻儿，和一些无法让人想象的视频以及图片都会出现在此网。但让你更加无法想象的是。人使用类似的网站，就跟我们一般人使用的脸书就很平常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有天你打开脸书，不再是朋友们的生活照片以及图文，而是一堆杀人后犯罪的现场，你会选择离开，还是继续呢？讲到了这里，也许你们会跟我一样有一样的想法：这世界上到底还有多少？让人无法想象的网站都在存在呢。最后呢，我要跟大家说呢，不要因为好奇心而去浏览这个
暗网。暗网的内容是你永远无法想象，一旦你犯错，你的命有可能会就此说再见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，拜拜，哎呦。